乾陵镇的咒力还是散了，再也没有借口留在师父身边了。明日一早，师父就要我回西山了吧？见想见之人，不负此生。师父让我牵他的手。师父的手真的很软啊。要是能再中一次桃花醉就好了，想捏捏师父的脸，但还来不及。你说，师父他会不会也喜欢我呀？明明有人往前多走那么一步，一切都会变得不同，可偏偏那一步，却是最难迈出的。你恢复的记忆越来越多了。终究是要把过去尽数记起。既然好景难长，便是放纵一次，又有何妨？苏木头，你奇情大动，你想干什么？我知道这是一场贪玩，可就算如此，我想便是想了。你这样会让冰莲宫破功的，你到时候拿什么封印灵泉？拿命啊！那又如何？疯了，疯了！你绝对是疯了！苏一水，你把我的宝贝瞬息玉佩给我毁了！这就是翠微山吗？真是个山明水秀的地方，就是不知道师傅那朋友是什么来历。苏一水求见九老仙。谁？苏一水。苏一水，混账！不见不见！师傅，这位朋友是不是跟你有仇啊？他是木星哥前世的酒友，世上1等1的腐朽。惨了，不是师傅的朋友，是师祖的，咱们怕是进不去了。九老仙前辈，我师父找您是有要挟害人，不是私事。我师祖木青哥早已转世重生，昨日我们还见过，您何必纠结过往啊？算了吧，冉冉，这等纠葛，恐怕你说什么他都听不清啊。
失败，失败。名叫九老仙，酿的酒却不及雾天仙，真是失败啊！你喝过雾天仙？何止喝过，我还会酿呢。你尝尝。是雾天仙，而且是新酒。你在哪里搞到的？既是新酒，当然就是我酿的啦。不可能！有本事，你把配方写给我。简单，我师傅呢有事儿找您，若您答应，我不仅给您配方，还亲手帮您酿一坛雾天仙。若您不答应，我只好跟师傅走了。进屋吧。多谢前辈。说。七邪化形咒，你从哪里得来的？望山关有一人身中此咒，而河道边有怨气流转，我想是灵泉作祟，想冲击封印。当年我丫头被你们杀死，灵泉下落不明。若她身在人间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确实有这个可能。灵泉将怨气融入河流中运转，寻心存怨念之人，再用七邪化形咒妖化，用他们滥杀无辜，积攒怨气，是当年人魔王的手段。你小子长得人模狗样的，人也聪明，难怪木丫头会上你的当。既然你都影响的8九不离10了，那还来找我干嘛呢？我只知灵泉的目的，却不知灵泉的所在。来此是想请你根据七邪化形咒寻到灵泉所在。无凭无依，光靠他是不可能找到施术者的。不过，倒有个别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灵泉跟木丫头有关，用带有他灵气的东西，就应该可以查到灵泉所在。前辈，我新酿好了一壶。这么快？我有窍门嘛。师傅，怎么样了？灵泉用他的金丹封住，那也许他自己就能感应灵泉。可是，罢了，既已纠缠不清，不如与他一起了结此事，也早日安息。周老仙，容我们师徒2人在你这里暂住几日。啊！你小子得寸进尺啊！前辈，让我们住下，你有什么想喝的，我都酿给您。也就你收了个好徒弟。师傅是说我能感应灵泉？木星哥封印灵泉，留有他的灵力痕迹。你与他一树同生，灵力曾有互通，或许也能感应。师傅提起木青哥，似乎也没有太多情绪波澜。啊，那师傅教我如何感应？你且将仙术显出。嗯。我为你护法，保你在释放灵力时不会中断。你尽力去感受附近怨气最盛，却与你灵力呼应之处。嗯。释放灵力，闭眼感应。炼神静心。感觉到了。
灵泉在东南方，你们几人先前所受妖毒之伤尚未清退，先在此处休养清毒，5日后出发。是。灵泉一事，先别告诉其他人，免得他们慌乱生错。嗯。那这算不算我与师父才知的秘密啊？算。走吧，练功驱毒。凌霄，师父最近是不是对我特别温柔，特别不一样？师父知道我的心意吗？他心里到底是怎么想的呀？今无愧。丫头，我可开始有点喜欢你了。师父，怎么将这瘟神带了过来？我去拿酒杯，他就一路跟着过来了。你说这喝不了酒的人来凑什么局啊？师父坐这儿吧，你能喝茶。你这种冷心冷情之人，竟还有这副神态，倒是不太对劲的很呢。冉冉，听九老一句啊，跟他在一起当心着点儿，这千万别被他骗了。啊，没有啊，师父一直很好的。梁贤师，原也和我师父认识的吧？嗯，有仇。啊。雾天仙，这味道真是久违了。若非某人，今日我还可以与亲哥把酒言欢，共赏明月。可不是嘛？你说呀，莫丫头这个人什么都好，就是眼神不太行。找了这么个无情无义的徒弟，还把他害了。师父是为了大义，木青哥什么大义？他为哪门子大义？除魔子救天下吗？哼，木青哥绝不是魔子。怎么会？那魔子是谁？反正定里有其人。莫丫头当年一定是受奸人之计，或是怎的才使得灵泉附身。若他是魔子，又何苦尝抛丹之苦？他不惜将金丹镇裹住灵泉，又将他从体内取出。他从一开始就打算将灵泉送回幽界。那却为何？因为他去了幽界，才知道只有魔子可以封印灵泉。亲哥只得将灵泉剖出，暂时封印了起来。他可有提到过，在幽界遇到什么特别的事？他不曾细说，但他去幽界之前曾来信，除了请我炼压制灵泉的金符之外，还专门练了几副对抗大能的战符。他说，幽界恐怕有劲敌。那是他金丹尚在，并无多少敌手。他到底与谁相抗，还是在幽界交手？还有，对方到底什么来头？你来问我，我都来不及问木丫头，他就葬身于九重击鼓阵。苏一水，你扪心自问，当初指认木青哥为魔子，绞杀他时，当真是证据确凿，不邪思念吗？怎么，无话可说了？冉冉，你看清楚，此人既不良善，也不坦荡，算得什么宗师？跟着这无情无义的世痴之人，倒不如就留在我这翠微山。师父不是你们想的这样。我还有功课要向师父请教，就先告辞了。师父，师父，九老仙说的是什么意思？师祖他到底是不是魔子啊？当然。
凤骨咒。师傅，你怎么了？你可以觉得那真魔子该死该杀，千刀万剐也不为过吗？可我不懂，若没有灵泉，魔子不也只是个普通人吗？他只是出生时刻特殊，生来就被看作一个容器的可怜人，他自己根本就没得选呀。真正的恶缘，从来只是灵泉罢了。师祖当初或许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他宁愿背了魔子骂名，也只一心封印灵泉，不再让世人与魔子为难。师父可是生气了，弟子本不该妄议师祖。不，你所言让人很受用。啊，我就是瞎讲乱说的。凝神听音。我刚给他压下运势，他正在运气调息，你轻声些便是。他是谁？苏一水的确很谨慎，这白柏山根本没听他提起过灵泉，只是说后日要动身南下，想必是冲着那灵泉所在去的。属下已让白柏山染上搅鬼之毒，只要他接触苏一水，就能让苏一水不知不觉中招，到时自南帝尊上，任由摆布了。办得不错。另一个果子的消息呢？白柏山并不清楚，但他说苏一水最器重那小师妹，而且那小丫头身上还总挂着命根子似的树枝，会不会是另一颗果子？小丫头，原来是你，你就是苏一水最器重的那个小弟子。你叫什么？师父说出门在外，不要随便对陌生人报姓名，晚辈不敢违背师命。他老人家耳朵可灵着呢，我们在屋内说话，他在屋外都能听见。你师父在哪儿？师父一直在外等候，命我请魏仙师出门一见。师父说有什么想知道的，自可以问他，何须这么大费周章？你去看看。是。尊上，快去追！可苏一水也来了。你还没有一个黄毛丫头狡诈，他师父若真的在此，他至于跑得像个兔子一样吗？快追上去！兴许他就是另一个果子。是。魏咎在此，大师兄现在碰不得，先走。好。小师妹，咱们快走。走不了了。我的鞭子最爱饮血，嗅到血腥气，可就待不住了。闪开！起降魔阵！好。小小法阵。一气！是他。破心河！这个，你休想再夺走我的力量！还
有什么本事，还不受死！冉冉，师傅，大师兄在槐花巷院子里，魏就在他身上落了毒，要害你，你要小心。闭嘴，我帮你调息止痛。敢伤我徒儿，找死！薛冉冉就是木青哥，所以水，你一直都在耍我。